我们都知道，休息是为了走更长远的路。可是很多人在休息的时候，也就是你每天睡觉的时候，可能就会打鼾呢。虽然这个打鼾听起来是很吵闹，可是它除了吵闹之外，其实它也可能是一种病，而且还有可能会危害到你的健康哦。今天为你邀请到的节目特别来宾是台安医院的耳鼻喉科主任江玉群江主任，主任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主任，这个打鼾究竟是不是一种病呢？很可怕吗？其实打鼾它的声音来源就是我们呼吸的声音经过一个狭窄的呼吸道造成的。那其实它比较重要的是它潜在的一个问题了哈，因为打鼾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最重要的一个症状，所以它其实上是有一些意义的。所以刚刚主任你谈到说它可能对生命会有一些危害，什么样症状出现，我才发现说我这打鼾不只是吵而已，我可能会死亡这一个危机。其实就是刚刚提到睡眠呼吸中止这个问题，因为睡眠呼吸中止它会造成我们睡觉的呼吸中止，那血氧浓度会降低，那睡眠会中断，所以你在晚上其实没有办法得到好的睡眠品质，那会造成白天的工作表现会比较差，那长久下来的话会造成心肺的一些问题啊，这种造成的一些伤害都是累积性的，所以等到伤害造成的话，其实你要做一些弥补都会比较困难。可是通常去就医的人，可能并不是说他打鼾对自己的健康有一个立即性的危险。听说好像都是枕边人压着他去，因为实在是太吵闹，影响到大家的生活品质。对，没有错，因为打呼对不管是人际关系也好，还是说对夫妻之间相处也好，都是一个很大的困扰。有的人因为这样子没有办法出国去玩，因为他可能不知道跟同房的睡，那会自己上会觉得说会压力很大，会不会很吵那样子，所以我们很多患者都会说，因为这样子不敢出国去玩。那如果我是因为打呼的话，我到医院去治疗的话，它治疗方式到底有哪一些呢？一般打呼的话，我们会先看里面有没有潜藏刚刚提到那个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那会安排做一个睡眠检查。那所谓的睡眠检查，就会在医院里面有一些仪器的监测之下，看他在睡觉的过程有没有一些血氧浓度的降低，或者是血压的一个浮动，或者是肢体的颤动。那看他睡进去的深浅的程度。那一个客观的评量的话，可以看出说，你这样的睡眠呼吸中止是有还是没有，严重程度怎么样？那是阻塞型的，还是中枢型，还是混合型的？有种种判别的方法，可以帮助我们了解说这个疾病的严重程度。那可是很多民众就觉得说，我不想要去看医生。那么市面上有很多业者就推出一种叫止鼾枕头，想说我躺着这个枕头，搞不好我这个打呼的一个症状就会消失，有办法吗，医师？其实打呼的问题的话，你还是要看它严重程度啊。或许有些比较严重程度比较轻的人，他用这样的方式是可以得到改善。但是不是所有的人都是适合这样子的方法。所以它可能可以缓解，但是没有办法说真的让你完全不打呼这样子。那如果打呼，它是有办法根治的吗？其实打呼，如果说你有合并睡眠呼吸的问题的话，是要积极治疗。那治疗的方式大概有4种了。第一个就是比较保守的治疗方式，当然就是如果体重过重，因为是最大的危险因素，那一定要先减重啊，试着侧睡看看。那在睡前不要吃一些，比如说安眠药啦、烟酒之类，会帮助你肌肉放松的那些药物。那第二个方式就是所谓的正压呼吸器，那是比较有疗效的方法。不过在使用上，你就是会比较不方便了，因为常常要带一个辅助的东西去睡觉。那如果说你有经过检查是确定说呼吸道有一些阻塞的话，那就是可以试着用手术的方式，比如说你有鼻中隔弯曲啦，或者是扁桃腺过度肥大、悬雍垂过长这些，那可以用手术的方式来改善。大概是有这几种治疗的方式。所以它也有可能是有根治的一个机会出现。对，没有要看它的病因是哪一种，所以针对病因去治疗，还是有机会会得到很大的改善。所以如果根据统计的话，胖的人是不是真的比较容易打呼？这是很有意义的哈，因为胖的话，在你呼吸的时候，必须要更大的力气去克服那些阻塞的问题，还有下巴脂肪的累积跟那个腹腔脏器的压迫，你必须要更用力去做。所以某些 BMI 值或者是颈围啊、腹围那些测量都发现说，肥胖的人真的打呼的几率，甚至呼吸中止的几率都比较高一点。所以说不要再以为说打呼可能只是吵闹而已，其实也是攸关你的健康问题哦。今天非常谢谢主任来到节目当中，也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休息一下，再回到新闻现场。